大家好，我是丽丽。暑假马上就要到了，丽丽今天给小朋友们做个超级爱吃的小零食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些新鲜的土豆，咱们一次解锁3种美食。土豆一定要选新鲜的，发芽或者是绿色的土豆一定是不可以吃的。土豆去皮，切成片儿，尽量切到厚薄均匀。上锅蒸熟，所有的土豆片放在蒸锅上，大火蒸10分钟。我这里蒸熟的土豆大概是800克，盛入盘中压成泥。压成泥以后放凉备用。起锅烧油，放入切好的洋葱丁炒香，加入肉丁炒至变色，加入适量的生抽、蚝油调味，搅拌均匀，翻炒2分钟。肉粒儿和洋葱在高温油脂的作用下会非常的香。把材料倒入碗中，土豆泥中加入黑胡椒增香，用硅胶铲翻拌均匀。大家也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来适当的调味。搅拌均匀以后，就可以放在烤盘中，表面抹匀以后，撒上一层厚厚的芝士碎，放入预热好的230度烤箱中，烤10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因为土豆泥和肉末都是熟的，只要烤到芝士碎融化，表面焦黄就可以。剩下的土豆泥中加入盐调味，适量的黑胡椒增香，继续翻拌均匀，加入60克玉米淀粉搅拌。我们可以戴上一次性手套抓匀土豆泥，像这样抓匀到没有干粉就可以了。所有的土豆泥放在烘焙纸上压匀，再铺上一层保鲜袋，用擀面杖擀成0.5厘米厚的薄片。擀成薄片以后，我们可以拿出一个瓶盖来压出圆形。像这样均匀的压出圆形以后，我们去除多余的边角料，然后用吸管来戳出2个眼睛，然后用一个小一点的瓶盖压出小嘴巴。下锅油炸之前，我们还需要覆盖保鲜膜，防止风干。剩余的土豆泥我们擀薄以后切成长条，油温6成热时，我们可以下锅炸。刚下锅的时候有可能会粘在一起，5秒钟左右，等飘起来以后可以轻轻的拨开。整个炸制的过程都要不停的翻动，炸至2面金黄即可。漂亮的笑脸小土豆饼就做好了。下面我们来做长薯条。薯条炸制更加简单，只要飘起来就可以出锅了。笑脸薯饼和长薯条已经做好了，单吃都已经很美味，如果我们再配上番茄酱，就更加美味无敌了。我们再来看看芝士肉末土豆泥。咸香的芝士配着软糯的土豆泥，还有大块的肉粒儿，搭配在一起，味道是绝美的。拉丝也是非常的漂亮。喜欢就关注丽丽，感谢大家的陪伴。